哎，女儿只顾自己。爸爸吃。女儿没白养，真是爸爸的贴心小孩。爸爸吃榴莲吗？啊！快住手！没事，不怕。谢谢你的路过，我没有很难。巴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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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嗯，巴卡巴卡。爸爸，看我像不像牛魔？这么多人呢，你幼稚不幼稚？哦。抬头，我像不像龙王？哼，幼稚死了，嘿嘿。好好好好